好啦，转了一圈啦，要开了吗？开了开了。上先把这个抠起来。抠起来哦，这样。然后好像有四个。行货，坏了一宿。保修期多久啊？没看。打开啦！是什么说明书吗？告诉你有什么配件，要拍一下吗？拍拍，往下一点。这是什么呀？这是架子吧？这是什么东西？哇，好重啊！这个架子，哇，这个更重了。因为要架一个很大很大的那个屏幕，所以要稳一点嘛。有两个部分能抵住。我操，这底座也太大，感觉可以把公放在中间。我怎么觉得这个底座会占掉半个桌子啊？所以还是不应该买这个，对吧？你不准备买一个那个移动的了吗？这个已经可以把显示屏架得很高了，其实。就用原装的呗。啊，长这样，哎，它不亮啊，它可能会亮哦，接着电影哦。然后这两个拼在一起。但它的灯在前面还是在后面？后面。那不是看不见了，是背光喽。你把那个什么家里的灯都关了，估计可以看到你的显示屏后面在发蓝光。我以前买其他的电视显示器，这个地方也这样设计的。我记得我以前买过一个1000块钱的电视显示器，在单位上班的时候。哇，好了，你这个地方有接线的，估计是可以把电通过去。锵锵。他让你把这个架子放在显示器的上面，然后把显示器。哇，这样直接就出来啦！没，不需要摁螺丝什么的吗？不需要。哇，好大！啊，便宜的分辨率。有 G-Sync 是吗？可以跟你的显卡匹配频率。帅气帅气，你把它摆正吧。它是用了什么样的技术可以把屏幕直接吸在上面？这个现在显示器都这样子。哦哦。
这个是放功放哦，好大呀，操！你可以调整它的高度吗？这已经是高了。哦，那你往低放一下呢？哦，直接摁就可以了。嗯。再调高一点呢？哦，帅气帅气！这是能把桌子弄成的，哇，桌子还可以。行，我觉得可以不要架子，你可以买个架子把那个给架了。嗯。可以了，完美，完美，哦，试一下，还挺亮的，嗯，哇，好大哎，这个就是，其实就是，没怎么行。为什么感觉这个录影有点黄啊？应该是有声音的。